像跟中国一样养上几艘航母。先看看航母的饭量再说吧。航母是现代海战的霸主，拥有的国家少之又少，加起来不超过十个。而全世界现有航母加起来也就20多艘，其中美国独占11艘。可以看出美国的海军力量有多么强大。而之所以航母的保有量如此少，就是因为它真不是一般的国家可以用得起的。原因有三点。第一，是因为航母是一个国家整体工业水平的体现，如果工业体系不完整，那么基本不可能造出航母。辽宁舰。其次，有些人会说造不出来不会买吗？世界上买航母的国家也有，包括中国的辽宁舰，不就是买的乌克兰的瓦良格吗？购买航母是可以获得航母，但是购买航母的钱有几个国家能出得起呢？一艘航母从几十亿到几百亿元不等，就连俄罗斯都不一定能拿出这么多钱来，更别说其他国家了。最后，就算买得起也用不起。航母的日常维护是非常大的一笔开销，其中包括训练和使用成本、航母人员的日常开销、船体的保养、零部件的更换，而且还要为其配备几十架舰载机。以美军为例，一艘核动力航母正常的使用30年，产生的费用就有几百亿美元，比买航母还要贵得多。辽宁舰。就拿耗油来说，比如说辽宁舰加满一箱油大概要8000吨，从其同级别的库兹涅佐夫号的数据上得知，在航速18节时能航行1.3万公里，如果达到30节航速，只能航行7000公里。这么算下来，辽宁舰加满一箱油大概要1500万元，也就够一两次训练用的。这样动辄几千万的花费，没有一定的家底是肯定不行的。综上所述，航母不是你想用想用就能用，手里面的资金不给力碰也别碰这样的吃金兽。国产航母，不过从侧方面反映出中国现在的家底确实够厚，一艘辽宁舰之后紧接着又建造出一艘001A号，然后还有3至4艘的样子，不得不说中国的经济实力确实称得上是全球第二了。